今天又来盐湖烧水了，哎，大家一看我这个盐湖就应该知道我今天又要喝盐茶。今天咱们来喝去年啊海峡杯这个大红袍的一个金奖啊，齐丹啊，这个是纯种大红袍齐丹。看在这个叶底来看，它这个火应该不是属于很重的那种火啊。先温壶。温一下这个盖碗儿，后是温壶了啊，顺便烫一下。还是我最喜欢的这个金阳冰的小盖碗啊，100毫升的盖碗，我们红茶即刻，注水哈。还有我们最喜欢的一只这个缠枝莲压手的一个柴烧的那个杯子，好早好早之前做的，这个没有底款啊。哎，咱们还是茶友先喝，先敬茶友，先敬茶友。好喝，这碗茶它其实，我感觉在这个齐丹的基础之上啊。就是因为齐丹它典型的就是桂花香加回甜，那这款茶其实它的这个香气啊更有一些张力，有一点桂花加上桂皮的味道啊，我个人的感觉啊。好，今天就拍到这儿，咱们接着喝了，也祝各位茶友每天都有好茶喝。